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裤子。本期视频我打算从 MC 的 1.0 正式版开始生存，之后每过一个晚上就升级一次游戏版本，一直升级到最新的 1.17 版本，来看看能否成功生存到最新版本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不妨给我点个赞吧。好的，我们继续来玩这个版本升级生存。这个玩法呢，前几个月前在油管上也是非常的火，所以我也来尝试做一下。上一期睡觉已经是来到了这个 1.3.1 的版本，当然依旧是没有声音啊，可能是我的降噪有点问题吧。这个版本的话好像是更新了丛林神殿和沙漠神殿，凑巧的是村庄的前面就有一大片的沙漠，所以试着用旧存档来看看能不能找到沙漠神殿，我觉得可能性是比较低的。而且老版本的沙漠神殿不像新版本，可没有那么容易找到。2000 years later， 结果显而易见，我并没有找到沙漠神殿，而且这边沙漠非常小啊，我几乎已经全部探索完了。这里刚好有岩浆，那干脆挖点黑曜石吧，反正先收集一些再说，去不去下界就是另外一回事了。其实我想升级到新版本再去的，比较有意思。OK， 短暂的一天很快就过去了，等我回到村庄已经天黑了。那么睡一觉，下个版本见。好的，现在是来到了 1.4.2 版本，老规矩，依旧没有声音。我要裂开了，怎么还没有声音啊？在这个版本中主要更新了凋零这种生物，以及一些新生物，还有命令方块，没想到这么早就有了。这次的话收拾一下东西去其他地方，像这村庄我是不想定居了，就一个村民，连铁傀儡都没有，太孤单了。所以我打算出去重新找村庄，这一块有好多狼啊，一个人孤身在外，我觉得有必要整一头狼，不光可以帮我们打猎，还能保护我。于是我就等到了晚上，因为驯化狼需要骨头，而目前获得骨头的最好办法就是去杀小白。老版本杀怪那真的是轻轻松松，直接乱杀好吧，四根骨头应该不够了，先喂了再说。 OK， 成功驯服狗子，这下我在野外睡觉也安稳多了。那么现在是来到了 1.5.1 版本，距离最新版还有不少距离，然后还是没有声音。这个版本主要是红石方面的更新，其他也没什么大的变化。然后我的话还是依旧去找村庄吧，带上我的狗子出发。 2000 years later， 但说实话一路上什么也没看到，除了吃东西找村庄，还是吃东西找村庄，然后一天就这么过去了。这版本过得有点快呀，我真是逛了一天的街呀。不过这版本确实没啥可说的内容，还是睡一觉到下一个版本吧。好的，那么现在来到 1.6.1 版本，相信从这个版本开始玩家应该多起来了。最主要的是我的游戏终于有声音了，足足玩了5个没有声音的版本，有了声音舒服多了。那么这个版本主要是更新了马匹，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骑马了，所以我打算弄点种子种小麦，等会找到马去驯服一下，这样赶路找村庄就会快上不少。终于让我给找到了，是两匹黑马，现在的话就等小麦成熟吧。这小麦长得有点慢啊，早知道就去干其他事情了，算了，先睡觉吧。兄弟们，1.7.10版本不用我多说了吧，看看有多少人是这个版本入坑的。反正我记得是这个版本开始玩的，最经典的一个版本，模组也非常的多。我现在突然想起一件事情，上个版本忘记造马鞍了，好像 1.7 之后就被移除了，那我现在驯服马也没有用啊，没有鞍我也骑不了哦。用鱼竿钓的话几率好像也挺低的，几率最高应该就是各种箱子。算了算了，我放弃了，我感觉已经浪费太多版本在某些事情上了，光为了驯服一匹马就用了两个版本。那么时间不早了，睡一觉就升级到 1.8 版本了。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是裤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里再插播一条消息， OK 了兄弟们，全体目光向我看齐啊，我宣布个事儿，我合成老阿阳连1000分都没过，你们要有谁能过的赶紧去试试，太难了，我连阿阳的头都没看到过。